哦，这是背劲儿的行了。对，背劲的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哎，这我觉得这么热呀。它这个必须热，越热越好外接。为啥？它制冷，越热越好。对，就像家用空调一样。你这个不，我先说这个老弟，你选的这个空调，它在行车过程中它能开吗？可以开，但是一般不开啊。一般不开。没有行车空调嘛？行车空调。有吹上。这是多大瓦的？停下来，这是1.5匹的。220的吧？220，就是用逆变器转换的。逆变器转换。12伏的转换过来的。它这耗电量怎么样？耗电量大概启动的时候1700。启动1700？对，那么高。启动以后可能就低一点，1500。要低一点，这个。1500。那你现在它变频吗？它变频嘛，它工作一段时间就停下来就变频了嘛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它减震嘛，它是标记嘛。它的风量，这个制冷量，制冷3500。哦，制冷量能达到3500。对。这是什么特种抗震分体空调？它震动嘛，因为咱们家里面的冰箱也好，就是空调也好，突然要启动，肯定要放一会儿。哎，你这样按着不行啊，这样就按个这锁着。暂时的，它因为给我这个架子做错了。哦。没有拉这个吸筋，所以说它要。你现在开着里头开着车里头。开着。再看看这空调凉不凉？哎呦，这看来你们不是光改太阳能，把空调都改了。对，你看 i13刚开的。哦，真凉，确实凉。i13的自开。还挺静音。哦，这个挂机这么大。对，我把我的那个箱子改掉一个，这个箱子这边原先是一个箱嘛。这也变频的吧？变频。那你现在空气机上能看到它的电压吗？它现在多少瓦？这里。空气机上面能看到。不，在这里。那你现在能看到多少？1000多，这是下面这一个数。哦，1500呢？1500还带冰箱呢，可能就大概1400。哦，1400。灯光，还有灯光、冰箱。对。大概1400吧。哎呦，这空调挺静音。对。哎呀，你说。对呀，你说你又换空调，又换太阳能。这一次花了3万多。你说你花这么多钱，这人呀，我说觉得玩房车的人哈，真是舍得花钱。只要好东西，哎，他就不惜一切代价。对。哎呀，我们今天在国能中原呢，又发现一块这么一个空调啊，空调的主机不大，主机很小，军工产品。哎，倒是制冷效果是真好啊！哎呀，这种空调是真是没有见过啊！你看我2万的，我都把它拆掉了。2万多的都拆掉了。我拆掉了，没有用上40个小时。